期间，咱首先一点，人家顾客进店，第一，咱得让他嘱咐他戴口罩；第二呢，刷这健康宝，还有测体温。上班期间，咱们把自己的口罩戴好了，为了自己，也为了家人，也为了顾客。我店里特别忙，然后人特别多，然后我以为他来问路呢，问我疫情怎么样，然后我就实话实说了呗，我就说很好啊，我说中国很有活力，就是那个恢复的也很好，这疫情我们肯定是没问题，能控制得好。但是我觉得慢慢肯定会比之前还会更好。我是从10月份开始，一天比一天好了。做好自家的店，别让疫情进来，是我们应该做的。